谁可以帮我搞定蔡董啊？就我们家纪文凯嘛。我当然知道啊，可是我就是拉不下这个脸，就求那个冷血魔人嘛。拜托，你拉不下脸，你就等着不洗脸吧你。要是我，现在马上就跑到纪文凯家，拼命按门铃。我说大小姐啊，你到底有没有搞清楚状况啊？现在敌人呢，不是在外头，是内忧哎。那纪文凯他摆明就是在恶整你。想想看，你想满足他那幼稚的心，你就可以救到那个单亲妈妈，还有整个叶三哎。而且呢，好说歹说，他又是个认识的自己人，就算丢脸也丢不到哪里去啊。你不是一整天都在病床没有吃饭吗？喝那么猛会挂掉啊！可不想看你回去。直接去他家按门铃是吧？我可以。谁呀？周雨堂，喝酒了？你怎么在我家？好歹我也差一点就要当上首席秘书啊！对，老板知道这种事情，我当然是有做。你想干嘛？只要能救妹妹，我可以卖给你七天，任由你使唤。我才不要一个醉醺醺的家伙！不要你服务！哎，你干什么？你怎么在这里啊？快点！拿去。干嘛？拿去啊！到底要干嘛啦？你叫的话，我就堵住你嘴。你手脚都压在我身上，哪有手会堵住我的嘴？你膝盖不是受伤吗？